最近因为疫情导致饭店生意不好，老板他呢为了省钱，把店里3个大厨都辞退了。由于招商岗位人手不够，他就今天叫了那个800块钱的学徒去炒菜，难道这样真的能行吗？老板想让学徒炒菜，这样每个月能省他几万块钱。现在我们呢多了不废话，少了也不多说，我们看看这学徒到底炒的怎么样。现在这个学徒呢，他正在炒的这道菜叫鸭变鱼尾，他就直接上操作，把锅烧热，用不慌不忙的动作下入半勺菜籽油。由于鱼尾提前是炸好的，只需要把所有调料调好，直接下锅就可以了。现在下入蒜末、姜末、小米椒，放了几勺洗菜鱼乡下接来的井水下去，然后再准备进行调味。接着又下入味精、鸡精。这道菜是不需要放盐的，也会很鲜。紧接着又放入麻辣鲜，还有少许的辣椒粉。看这个学徒烧这个菜不慌不忙的动作，他妈的看得我都心累。同时又下入烧烤味的孜然粉下去，使这个味道更佳。接着又下入冬菇酱油进行调色，又添了一点白糖提鲜，又准备放入30毫升陈醋，让这菜吃起来有一股醋香味。为了做这个视频，我是足足喝了5大瓶水，不知道老板为什么会辞退这些大厨？难道这样生意更能做上去吗？最后小伙放入1勺啤酒塞入锅中，他与大厨操作方式不同，大厨啤酒开头先放，而他是最后放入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反正我更喜欢大厨的操作。然后把炸好的鱼尾下锅，他接着又放入胡椒粉，收汁的时候汤汁会更浓稠一些。然后准备煮上999秒。小伙的操作你们觉得怎么样？个人感觉手法还是有点生疏，与大厨不能相比。公还说煮上999秒，这样一直开着大火，我怕只需要几十秒就够了。小伙的操作着实让人摸不着头脑，可能他是追求出菜效率吧。话没说完，准备收好汁，放料下去，下入大蒜叶，撒在鱼尾表面，使菜更有卖相。同时把红辣椒丁下入鱼尾表面点缀，看起来不会菜品那么单一。看他一直大火收汁，看样子差不多要出锅了。刚才又加了点老抽，可能觉得颜色欠佳，同时又加入点明油，用720度的回头率结束这菜，装入盘中。现在这个鸭片鱼尾已经做好了，刚才我尝了下他烧的这道菜，吃起来没有以前大厨那种味道。不知道你们能给他打多少分？到底能接任大厨的位置呢？大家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点个赞，加个关注。